欢迎收看众家新闻，我是吴俊松。您有听过世界艾滋日吗？每年的12月1日是一年一度的世界艾滋日。卫生福利部桃园医院透过举办歧视归零零艾滋活动，邀请台湾羽球一哥周天成共同宣导艾滋病的正确知识，期望要消除民众对艾滋病的歧视和偏见。您有听说过世界艾滋日吗？每年的12月1号是一年一度的世界艾滋日。卫生福利部桃园医院为了改变民众对艾滋病的刻板印象，并传达正确知识给社会大众，因此特别在世界艾滋日举办歧视归零零式艾滋活动。今天是世界艾滋日啦，我们是希望经过这样子的活动，然后各位跟社会大众呼吁一下，其实现在艾滋病的感染其实跟以前大不一样了。以前可能艾滋病大家会认为世纪的黑死病，但是现在医药的进步啊，其实艾滋病的感染者他们只要规律服药，一天一颗药，那寿命其实跟正常人差不多。所以现在对艾滋病的观念其实已经认为是它是一个慢性病了，就像跟糖尿病高血压一样，只要规律服药，寿命是跟正常人一样。而且它不只是寿命跟正常人一样，有更多我们所照顾的患者，他们甚至娶妻生子都有了。卫生福利部桃园医院举办的歧视归零凝视艾滋活动，现场除了有爱心义卖与闯关活动，同时桃园医院还特别邀请台湾羽球一哥周天成来宣导艾滋病的正确观念，而现场也吸引许多小小球迷抢着跟心目中的偶像拍照留念。自身从国外回来，又做采检，所以对大家对国外回来的人还是会觉得有一些风险，所以这相对来讲就是有点歧视的感觉。那我觉得跟今天的活动也是有呼应，就是大家也是会对这些艾滋病患可能不是那么的理解跟了解，所以我想借这次活动也可以让大家更认识 U 等于 U， 就是如果你检测不到病毒，就等于不具有传染力。觉得这个观念很重要，可以让这些病患可以进一步的去接受这些治疗，然后他们也可以过着跟平常人一样的生活。卫生福利部桃园医院透过在世界艾滋日举办宣导义卖活动，不仅要让艾滋病的患者了解到只要接受治疗就可以跟正常人一样的生活，同时也希望借由传达正确观念，借此消除民众对艾滋病的歧视与偏见。记者王志军团报道。现在是科技进步、资讯爆炸的时代，长辈如何融入新时代是相当重要的课题。除了要学习辨别真假讯息，爷爷奶奶们也要转变自己的网络角色，从单纯的接收者变成传播者。桃园市山顶里就特别邀请网络社群版主开课，学习使用手机自制长辈图，逐步融入网络世界。现代人手一台手机跟使用社群通讯软体已经是生活常态，而长辈们在里面通常都是讯息接收者，也衍生出许多假讯息的问题。但长辈要融入数位时代，除了学习讯息查证，如何成为主动资讯传播人也格外重要。因此龟山区山顶里邀请网络社团版主开设手机课程，教长辈转变自己的网络身份。那现在是智慧型手机的年代，我们就进阶的让长辈们使用这些手机。那么长辈们可以从被动的接收者变成主动的发送者，他们可以表达自己的情感，说明自己的意见，来维护他们自己的数位人权。你平常会传早安图吗？会传啊。你会传对不对？都传别人的。都传别人的。那你的图都哪来的？人家传给我，我再传别人。你平常会传早安图吗？会啊。那你都怎么传？怎么传啊？有时候是截图啊，有时候就是别人传给我就转传。相信大家的手机里面都会有几个长辈群组，早安图的转发基本是每天必收的内容。不过通常图片来源都是转传他人内容，透过课程让长辈学习自制图，从小地方开始加入自己的意见跟创意。大家都说以后都要自己做图，这样学到很多。今天这样子就有让我大开眼界。我一直都收到别人的那个早安图，我自己不会弄。那之后会不会传自己的图？会啊，我自己做。之后就要自己做了。对对对，我不要用别人的。
今天的上课的收获？有，我知道怎么去找图啊，怎么去打字，怎么去换框框啊，加字啊，移动啊，方向都可以改变，颜色可以自己挑。那之后传图都会传自己做，还是会继续传别人？传自己做的啊，比较有意思。要融入数位时代潮流，长辈除了要学习审查消息来源等内容，还要让自己不再被爆炸的资讯绑架，进而学会利用网络平台来表达自己的想法跟意见，成为数位媒体时代的使用人跟传播者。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桃园市政府近年来积极推动各项建设，其中桃园市既有的劳工娱乐中心由于建筑物老旧，因此市政府打造全新的劳工教育大楼。桃园市长郑文灿也前往视察竣工情形，期望要完善桃园的就业环境。耗时两年新建的桃园市劳工教育大楼于11月30号正式举办竣工典礼。对此，桃园市长郑文灿也前往劳工教育大楼进行视察，期望要在启用后提供民众舒适的劳工教育训练与庇护、生长、就业的多功能场所。桃园的就业环境是好的，那我们也希望，透过这个劳工教育大楼，能够举办各种这个劳工的这个讲座，包括这个我们劳工的这个学院，能够让各式各样的活动在这里进行。那我们三个总工会，包括这个总工会职总、产总，也可以在这边设置办公室。将来在包括像劳资争议调解、教育训练，都可以使用这个大楼。我想这里是劳工的园地，我们桃园呢要更积极的来支持所有的工会的活动。目前桃园市既有的劳工娱乐中心由于建筑物老旧、空间狭窄且无电梯等无障碍设施，因此桃园市政府透过打造全新劳工教育大楼，并规划教育训练室、视听教室等空间，同时增设无障碍设施，借此完善桃园的就业环境。二楼是我们的就业服务处，未来我们的就业服务处就在二楼这边来上班。那三楼是给我们劳工朋友来做以后未来的上课的一个教室的空间。那四楼是给我们的调解中心，那以后我们的调解的空间教室就在我们四楼这边来做调解使用。那五楼有一个阶梯教室，那可以容纳180人的一个阶梯教室。另外在五楼我们给有三个空间，办公空间是给我们的市总工会、职总工会跟我们的产总，那可以给他们做一个上班的一个使用。目前位在桃园市劳工娱乐中心的就业服务处，未来将会搬迁至劳工教育大楼二楼。与此同时，北区的就业服务站也将进驻既有的劳工娱乐中心，并且将会提供民众就业上的协助，欢迎民众可以多加利用。记者王志军台报道。县光乐村每一季都会推出精彩的有趣课程，由具有专长的志工分别担任讲师，像是这一次就请来梁宝生志工教大家如何做衣服，从选布、剪裁到最后的缝纫，每一个步骤都不马虎，学员们都表示收获良多。走进县光乐村会发现有一群人低头在缝纫，原来这是每一季都会推出的手作课程，主要是希望志工们可以学习到不一样的事物，同时又有机会可以上台当讲师，体验学员与讲师间的不同。今天看到这个手作课程呢，是延续去年，就是因为志工他们在每个月的慢聊咖啡带着我们的游客现场直接操作一些手作课程。那我们为了要让志工有更多实战的经验，那我们就邀请了志工，就是他们特别有专长的，然后在今年设计了四堂课。当学员很开心，没有心理负担，没有压力，可以爱怎么玩就怎么玩，然后可以尽量的如老师这样子，然后自己当老师就是那个感觉是不一样的，因为你要负更多的责任。本次担任讲师的梁宝生老师选择教大家缝纫衣服，在不用裁缝车的情况下，从选布、剪裁再到缝纫，居然也要花上3个小时的时间。学员们的一针一线藏着许多心思，最后将衣服穿起来的时候也显得格外特别。他们今天就是我来了，就是一块四四方方的布，教他们量，教他们裁，教他们缝。这个缝的话，3-4个钟头跑不掉，
啊，你如果用车的话，我这件半钟30分钟我就车好，连剪连做，我30分钟就做。今天可以就是亲自的体验，而且这是做衣服，就是觉得还蛮神奇的。因为衣服原本就想说可能要有那个姜掐吧，可是就看这边就也没有姜掐，觉得今天收获蛮多的，很开心，然后也很感谢，我就觉得这边大家都非常用心的，然后来为这个地方付出。县光二村工作站除了着重眷村的活化，同时更希望借由活动与民众产生连结。下一次的课程是手作杯套，除了让志工有一个展现自我的舞台，同时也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可以走进县光认识在地文化。记者尤佳瑜桃园报道。我们观音呢工业区很多，所以我们希望未来的道路能够衔接观音工业区、大潭工业区、桃科工业区、观塘工业区，还有台电这些道路网来把它做好，来让来这边上班也好，货车进出也好，都会很顺利。这个就是我们希望市政府来做一个完善的规划。这是年轻活力的桃园。这是繁荣进步的桃园。这是热闹丰收的桃园。活力之都希望桃园，因为有你的参与，桃园越来越好。